好凶！哦，对，在求我，那一只要把那一只赶走。干！直接飞走了。我第一次看到蓝腹鹇直接飞上去树上了。请大家登顶成功了。耶！欢迎回来我频道。你现在收看的是登山的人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爬山。今天要走小百岳、金甘树山，还会去走忘忧森林，然后走一个小 O 型。准备出发，起灯啦 ，Go Go！开始要慢慢的陡上了。那这里都是树根路，所以要小心，注意好踩点。那一步一步慢慢的往上爬了。那我们现在走的这一片呢，都是人造林啊，都是山林。有登山杖比较省力哦，差很多。我第一次用第一次跟他爬山啊，新手上路请慢行。我们刚刚起灯的时候，温度差不多是14度，那不会太冷，也不会太热，而且都走在这个人造林里面，林相非常的漂亮，也晒不到什么太阳啊，所以蛮舒服的。那我们现在来到右手边有一个展望处，可以看到杉林溪这边的江家茶园啊。也算是一个蛮知名的一个景点。离开茶园展望处，继续往上啦。这一段有点陡哦。那这边落叶蛮多的，所以如果有下雨天，就建议不要来，会比较湿滑，比较泥泞难走。陡上完了刚刚前面那一段之后，遇到一颗巨石，那这边。继续的往前走，先下坡，再爬坡。那等下前面就会走进去竹林里面了。沿途布条都蛮多的啊，所以迷路的机会是大大的降低啊。大家有看到猴子吗？很淡定坐在那里看我们在走路。我们现在接出来到茶园的产业道路啦。那等一下会走一段水泥路面。那目前这一段都是要往下的，沿途呢都有布条。穷哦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！那有指示牌。忘忧森林往右，那我们要先去岭头山，所以我们要取左。这边也绑了非常多的布条，所以我们就往那边走。走进来之后呢，马上右转，接上登山口，那我们就往岭头山前进了。上来之后，我们看到左手边这里有一个姑姑大道的牌子，我们要取左。从这边可以看到非常多的阶梯，上来会遇到一个十字路口。那我们要前往岭头山，就直接往前直走。那可以看到这边有山友非常贴心的写岭头山的指示牌。那就要先陡下，先走了。我们又来到 Y 字形的岔路口，那前面有指示牌岭头山
取右，那我们就走右边这一条咯。现在我们在步道旁边发现山老鼠的杰作——台湾红块。我们请一下我们小伙伴闻一下，味道很浓，对不对？真的蛮像的。我也来闻一下，吸多一点，看等下爬坡会不会比较有力。这边阳光洒下来，非常的漂亮。登岭头山的陡坡上了，现在我们抵达岭头山了，标高2025公尺。那这里有蓝天队的指示牌，往基点要往这个方向过去。那我们去找一下基点了。耶！我们今天的第一座山岳登顶成功了。岭头山海拔2025公尺，登山的人登顶成功。叮咚叮咚叮咚。他现在正在找垃圾，给大家看一下他现在捡到的。希望大家来这里，垃圾可以自己带走啊。吃完午餐，要继续赶路前往金甘树山，还有漫漫长路，出发。这边呢比较不好走，那回到岔路口的时候，就是取右，往这个下坡这里走。现在我们陡上完了，来到这个岔路口，那这里有座指示牌，忘忧森林取右。那我们等下下山的时候再去忘忧森林。那往金甘树山要往这边走，巨木平台可以看到这里有一棵蛮大棵的木，赶路了。现在云雾慢慢都上来了，回程的时候可能会稍微比较危险一点，因为这种中极山的林相啊，如果起雾之后，再加上这边岔路非常的多，很可能一不小心就走错路了。武打片里面在竹林里面比武的那种场景。那我们现在又来到了岔路口，往前走可以下到溪头森林游乐区。那我们要去金甘树山，要取右，别走错路了。会经过岭头山的东峰，这里海拔1990公尺，有一个3字水泥柱，就摆在正中间了。这里，叮咚叮咚叮咚。我们又遇到了岔路口，那这里一样有指示牌，还有通讯牌。那这里要左转，继续直行。那这边大概在30分钟会抵达三角点。那这边要先下一个陡坡。你好，你好。接着呢，就下到这个竹林这一段。也是
蛮漂亮的，这样看起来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会先到金甘树山的西北峰，然后下一座才是金甘树山。我们抵达金甘树山的西北峰了，也是一个山字三角点，海拔1990。叮咚叮咚叮咚。现在呢，我们在要抵达金甘树山前的一个岔路口。金甘树山要取左，往前是前往杜鹃林道，大家不要走错了。即将要登顶了，登顶前这一段缓坡，走起来也是非常舒服。这里真的跟高岛纵走蛮像的，林相也蛮像的，但是走起来的路况比高岛纵走好了，路面也比较没有那么泥泞。登顶啦！我的第一个小百岳。来来来，小百岳，金甘树山登顶成功。叮咚叮咚叮咚。那你有什么心得想要分享给还没来过的山友们？我觉得中间有几段比较陡，比较难走而已，但是这后面都很平坦，就很好走啊，还蛮 chill 的。然后没什么人，可能因为今天礼拜一吧，是吗？对，平日比较少。对啊，没什么人。但是路上我们也是遇到大概3-4组山友吧，对，所以代表这个路线也是算蛮热门的，至少看得到山友。遇到的山友都很友善。那接下来应该还会有第2座、第3座，肯定。下次挑战真正的百岳。好，我不知道可不可以。合欢群峰开始挑战起来。那今天呢，这个4连峰的纵走成功了。吃完了，我们的我们午餐早就吃完了，搞笑。我们休息完了，我们休息了快50分钟。那为什么会休息的那么久？是因为这边的山顶有3只蓝腹鹇，2只公的，1只母的，它们都不怎么怕人。那也杀了我们不少的底片，还有影片的容量。它们真的是太美了啦，太亲人了。你看，尤其这只母的，比较少可以那么近距离看到母的蓝腹鹇了，通常都是看公的比较多。那蓝腹鹇呢是保育类动物，那就不要去干扰它，也千万不要去喂食它哦。你要目送我们下山是不是？拜拜啦，我们他现在要谢客了啦，拜拜。你看那边2只躲在树林里的公的，直接把1只直接赶走。哇，那1只直接飞起来，直接飞上去树上，真的是所谓的狗急就会跳墙。第一次看到蓝腹鹇飞起来。好了，拜喽！你们3只好好培养感情哦。我们要赶路下山了。很好客的蓝腹鹇呢，现在是要送我们下山的意思吗？这里离山顶已经差不多有100多公尺了。他完全没在怕我。对，你可以回家了，你可以回去了，拜拜。小伙伴在岔路口走一个太顺，直接走到杜鹃林道那一条，所以这种中级山岔路多的地方，真的要留意一下。每到岔路口稍微看一下布条或者是路牌。我刚刚就是看到他走过去，故意不出声，故意不叫他，结果他真的走错。当然，我马上就呼唤他了。杜鹃林道啊，下去是另外一个地方啊。那我们继续赶路，我们要去忘忧森林。现在呢，我们又回到这个岔路口啦。早上我们从这边上来的，那我们现在要前往忘忧森林，要走前面这一条。又巧遇蓝腹鹇了，这里的蓝腹鹇真的超多。又上来一个假山头，继续前进。那这里真的有非常多这种被盗伐切成一块一块的块木啊，看着真让人难过。
加油！光明就在前方，迎向我们，这是光明的道路。看到一个岔路，那往左边是前往天文台，那我们要去忘忧森林，要取右。我们现在抵达岔路口，那要继续直行也可以，要右转下切也可以，反正最后都会下切之后往左走。那我们在这边先下切了，下切下来了，那我们现在就顺着路基往忘忧森林前进了，已经快到了。已经可以看到一点忘忧森林的样子了，前面已经有枯木露出来了。忘忧森林，我们到了，我们要赶下山了 ，Go Go！ 那我们经过一番的讨论以及挣扎之后，我们决定我们不要搭接驳车，那也不要踢产业道路下山。我们决定呢，往前走，等一下回到我们刚刚上山第一个走出来的那个岔路口产道那边，然后循原本第一段比较陡的那个陡坡下山，回到我们停车的地方，那就 Go Go！ 奔出流龙头，欣赏完我的影片，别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！我们下一座山见，拜。